今天教大家制作一款荷包蛋咖啡。杯子加入牛奶和咖啡，撒上1层可可粉，接着把打发好的奶泡往中间铺上去，最后把调好颜色的奶泡放在白色奶沫中间。制作完成。有一件重要的事情跟家人们说：下载快影，使用音效里的智能配音，让你的作品更加好。用快影帮助你上热门，赶快体验起来吧！参加正在进行中的夏日舌尖美食话题，还有机会瓜分快手千万流量曝光哦！机会难得，千万别错过！